本节目由丁点儿股份独家冠名播出。当年有自己的一片天，肯定我会出名。我家庭条件哪儿不好，在我叔叔那儿借了10万学费，才把我送学校去。2014年中，我的培训中就有这个美学药物色彩。我再参观一下啊，这个地方呢是我们就是这个工作室合作的一些单位，比如世界创造大赛的辅导中心，从第一届、第二届、第三届，所有的产品在我们这辅导中心完成，就是说厨师把产品设计出来之后，通过在我这边演示，演示我给他再调整。哦，二个四川厨师网、思维集的创意创造中心，还有博厨，还有李家豪大课堂、博厨网、千层百厨，我们在8月份有一个大的活动，7月8号、9号，还有我们这有影视，还有研发中心，这些都是我们合作的一些单位。往前走，看一下。这里呢是就是我们比如私人定制啊、培训啊，一个地方。这儿是我几个徒弟正在准备明天就是私人定制一些产品。哦，他们都是你徒弟？对对。你现在有多少徒弟啊？有30多个吧。30多个。啊，因为我原来不收徒，因为2019年嘛，我师傅说这我2019年才开始收徒的，我原来一个徒弟都没有。嗯。所以现在所以徒弟嘛，就是大家共同发展。来来来，往上头走。2层楼。对，这上来这个地方就是学员的休息区，比如抽抽烟啊、聊聊天的地方。嗯，这边呢是一个我们的茶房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我们种植花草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地方，就是你看，这是生姜。这里哎，对对，这是四季豆，啊，你看哈。就人家花园都种花，你这花园都种菜。对。你其实我的第一爱好并不是烹饪，嗯，我的爱好是武术。第二爱好是美发，但是我的第三爱好就是烹饪。但是在这个学习烹饪的过程中也很乐趣，我那儿比较肥，我只会买今天比如老师规定的一些教学菜品啊等等，比如老师指定的啥子盐煎肉、回锅肉，我行，我完成了之后我会做另外的。所以那个时间开始呢，我觉得我对这个烹饪还是有点天赋。沈阳的一帮厨师弄到北京去，就是台湾一个老板开了一个店，当时呢有一个老广，就是广二师，就是像广州厨师一个大师，他比较喜欢我，觉得我还是一个人呢、啊、勤快。在这儿的同时呢，我在这儿待了大概也就是6个月不到，然后我就到广州去学习去了。到广州学习呢，就是一直在广州、北京这两地跑。跑的时候呢，然后就跟着我师傅，我现在就口头拜师的徐浩大师，就在一起学习。地震之后，我就又回到绵阳。回到绵阳之后，我觉得绵阳的地方太小，所以我觉得我要到大城市成都。我现在做菜呢，就是融合了一些很多小意境，提倡了一种叫写意型川菜，就是啥子？不像我们原来的菜，现在社会上的很多菜呢，就是大盘大碗的。但是我们也提倡，但是从这个疫情之后呢，我觉得这种分餐制的菜，更难体现这个菜的档次，二一个呢，更健康、更卫生。我主要是针对高端，比如会所。高端的酒店、私人定制这一块，但我们的产品方向呢，走的是时尚这一块。时尚为啥子呢？因为人类在进步，这个科技发展也在进步，是吧？我们的产品在继承传统老一辈的这种产品呢，也要进步才行。比如今天这个红烧肉，我这个红烧肉呢，跟他另外的师傅做的红烧肉肯定不一样。
可以用普通的猪肉啊，都可以，但是必须是三线。切呢，这个指头这么厚，切了之后两边，首先是两边煎，一定要煎到哪种地步呢？煎了两边发黄，就是有点焦的感觉。川菜讲究这个味道调味，粤菜讲究锅气。我在想，能不能把这个锅气跟着这个味道结合呢？为啥子我会这么做呢？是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。但是我现在部分菜都能结合了，比如这个红烧肉就是今天其中的一款。煎焦之后呢，就加水，加水沸水，就让它出一个血沫，出一个把这个刚才煎的有些糊味啊，或者边角料的一些糊味啊，那些味道给它出去。出去之后就是爆那个芽菜。爆料跟所有的调料，比如花椒、辣椒、姜葱啊，放到一起，小火慢慢煨。煨了之后，最后呢，就把这过滤了，把这辣椒、花椒这些边角料过滤了。过滤了之后，姜葱这些过滤了之后呢，我就用小火来慢慢收，就是要收它，把这个汁水收干，好就成了。一定要把芽菜收到这个红烧肉的表面。好，这个肉呢是入口就烂，它收到那个火候都刚刚好。句话叫不摆了，四川话叫不。现在的工作中，我们就融合了很多美学进去，包括它的盘饰。颜色的搭配，比如甜的菜品一定辅助颜色也要跟着这个甜的差不多的，比如我们种烧肉是吧，原理是一样的，也要搭配它相关的，提升一个档次的一些东西，这样呢让你这个辅助的一些这个色调开口啊，清口的一些菜品啊有一个提升，就是让这个更有份儿，更有档次，不是原来弄一盘菜放在那儿就是一盘菜。创新是需要去学习，在老书老菜谱里面发现新东西，找到灵感之后再来做。